嘿，大家好，我是洪金。现在我在家里面啊，等一下跟妈妈去摘点桃胶。因为我妈之前摘的，我看她在家里面摘桃胶摘得很 happy 的样子，一下摘了一两百斤，摘了大概10天吧。然后我这次回来呢，我也想跟妈妈一起去摘桃胶玩一下，但是听说现在好像已经过了那个季节，不让摘了。有，这边就是桃林，还有吗？这边有，你家种啥吗？你的蛮高，我那就要种。能不能让我们摘都是一个问题，要跟人家打招呼。有啊有啊有啊。还有啊，看到没？那个修呀，还有，下了雨过后就没有那么多了。没办太阳啊，这些的话，没掉还没有太杀虫呢。摘。这边就是当地的一个小山庄，外面全都是桃树啊。哎，这里怎么这么清晰的水呢？以前还是比较浑浊一点。后面全都是桃树，一大片。我妈一两个月前呢，就有事有空没空就来这边摘这些桃胶，因为我忽悠她，我说在大城市里面，像这些桃胶的话，一斤能卖100多块钱，我就忽悠我老妈每天就来摘，两个人摘了十几天吧，摘了很多，反正就是很多，多少斤我也不知道，等一下回去给大家看一下。其实摘这么多的主要原因吧，我不是因为想拿来卖。而是我真的还挺喜欢吃桃胶的，看这边还是很适合过生活。哦，都点没什么煎料啊，这边也没得摘了，这些都是捡过了，只要捡过的话，就是说明杀了虫。两一套梦女子哈，游泳池，Only 龟壳，这是游泳池，我不是。哎呦，确实是泳池。我感觉说是鱼塘，我比较愿意相信一点。其实泳池就有点脏了，是吧？对呀。以前我也来过这里，哦，我来过，以前是游泳池来的。不过我想在这边洗澡，他们不让。你这，你这，私人泳池。我穷啊！这个应该是个大户人家，种了这么多罗汉松。我老妈说的一句很经典的话：如果你有别墅，门口种两棵，一世都不会穷。用客家话就比较押韵。冷刚还有啥？罗汉松。来看改吧，看改吧。你家有罗汉松，一世不会穷。行啊，你看这家估计就永远都不会穷了，能再富个10几20代。一颗据说都差不多上万的这种罗汉松，几百颗。人工好，不怕，去掉这下雨得2万2万，搞得那富士不买。买一台秋迪用一刀2万2，很贵啊。那些做好的造型的，丢啊也丢啊也。这些就是桃胶。哎，没找，没找那么多。看。哦吼，拿着吧。回去打汤，现在打火锅也挺多流行，用这种打火锅，爆发率非常高。养生是吧？对啊，用菌哦，鸡都帮我洗洗重新。菌哦，鸡那呀，么鸡，拿去炒。那我会炒，去拿大肠哎呀我。啊。冲去大肠，拿鸡血，鸡养鸡都放回去。就放回去了。嗯，这些也是。放。
有点零零散散，不过不太大。这就是刚分泌出来的一些桃胶，还太年轻了。我妈说摘这些桃胶非常辛苦，我以为没事，其实确实，你看这些树上面都是有一些针刺一样的东西，这些起了皮啊，这些皮是非常硌手的，很容易会割伤手的。这些桃胶呢又会在树上粘得很厉害，很难掰下来，所以我妈刚刚说呢是手上的老皮现在都还没有退下来，已经过了差不多一两个月了。这些刚弄下来的桃胶，我觉得我可以摘一下，跟个宝石一样。啊？有呢？啊？唔知道在准去，阿你拍卖到啊？你唔见吗？唔系，卖到我睇咩？卖到我睇你讲听。我妈说了，就是这些，我妈摘了差不多两桶吧，两桶桃胶，卖的钱都给我。大家有桃胶的需要的联系我，我卖的很便宜的，十块钱一包我都卖。哈哈哈哈哈！啊，开玩笑，开玩笑，50-60块钱一包吧，大概。这些就是丽琴摘了20分钟。哪里有？差不多吧，因为我们的也在这里，差不多加起来有20分钟了，就摘了这么一点点。哎呀，才10分钟吧？10分钟，那我们三个人加起来不就20分钟了吗？嗯。三个人的货就这么一点点。然后车上有我妈摘的，我转了运拿包一起塞去了，可以摘了。这些是我妈摘的，等下给你们看一下家里面的那些，什么叫做力量。这是一小包，这是几十包，这是一桶，这是一大桶，全都是桃胶。这些一般都是用来卖的，卖的话它看起来会比较好看一点，都是一些新结的发胶，它颜色比较淡，跟这种比起来的话呢就差距很大了，差距非常大。这是新的胶，这个是老的胶，老的胶呢就颜色深一点，然后上面有比较多树木啊残渣的一样的东西的。我妈还泡了一点，看一下，举一套子谁来的？得去楼看看。这就是老胶泡的，一般我们吃的都是老胶，口感好一点啊。金黄色，好漂亮的。你倒下来干嘛？超大一块，好干净。现在才倒出那么一点，就已经那么一大簸箕了。哎，感觉跟 QQ 糖一样，就琥珀一样。这是广东人的糖水了，据说是美容养颜的，但是我不那么认为，我觉得那些说是美容养颜的只不过是找个借口吃而已。吃还是蛮好吃的哈。对啊，吃还是真的不错。好了，喜欢我们的视频请关注哦，拜拜。